收看二分之一强。欢迎来到女人殿堂。老梁，哎，是是，我必须要说你们的型男。嘿，型男怎么样？一个胆子接过一个胆子大哦。你看少侠19岁的时候哦，就为了爱情一个人冲到台湾来。哦，他梦多，他勇气更可嘉，你知道吗？他放着好好的国手不当，他去拍爱情动作片。我不能这样讲啊，对不对？你看他们现在也都发展很好啊，对不对？你看像少侠来到这边9年没有工作，也创了纪录啦，对不对？还有你说我们的梦多，对不对？现在 AB 界发展的多好，然后个人头上都有一片天嘛。但是我跟你讲，你说到他们，我跟你讲，他们不算什么。我觉得我的兄弟李毅他的挑战是最大。你说最近戴头套吗？不是，戴头套不是他人生中最大的挑战，他最大的挑战就是娶了你。那但是今天我们来讲到了，每个人都有一个冒险的精神嘛，怎么样的冒险呢？今天请到了胆大心细、挑战冒险样样来，欢迎我们三位冒险女人团。你看今天林秀琴戴那个头箍多冒险啊！哪有啊？是不是？当然了，还有每天都在挑战女人的爆炸极限，我们最帅气的联合国型男。如果女人从小想当公主，那男人想当的就是英雄啦！不但冒险泛滥没在怕，甚至还硬要逞强。今天型男们就要进行各项挑战，到底他们多有冒险精神呢？请看今天的二分之一强。另一半呢，每天的生活一直活在冒险里，你觉得这样好吗？你的意思是说，如果林秀琴是你老婆，你就打死她的？啊，我不会让她活到现在。你少来。你会被我呼死吧？对不对啊？只有志远才能够忍受得了他。我个人觉得，男生挑战是不是要带点大脑这件事，这个是值得比较争议的啊。哦，就比如说我有，你看看这几个哪个有脑呢？好像都说什么话。哎，谁没有脑？小梁哥讲话尊重一点，法比又有，其他都没有。很好的朋友是这样子，他已经是年过大概35的大叔了。是，可是因为他接触到冲浪，那冲浪其实在他们有一块叫做冲浪练习板，他跟滑板长得很像，但是他们律动模式不一样。然后他就想说，哎，我在陆地上也来练习一下这个冲浪练习板。但我觉得他最厉害的挑战是，他玩不到一个月，他拿着板子去南港运动中心，你知道一个户外的，他们那边是专门在玩特技的，那真的是滑板的。什么那种 U 型的，然后很大的，然后俯冲的，可是他问题，他玩的那一块板是根本不能去玩特技。我就千方百计，我就劝他，我就说没关系，你在陆地上玩玩就好了，其实已经玩得很帅。他说不行，他一定要去挑战。他站在板子上大概0.3秒吧，我就再也看不到他跟板子，你知道，就是板子喷到一个不知道哪边去，然后他人就在地上滚这样子，然后就玩了0.3秒，他才会决定说啊，那我放弃好了，好像我不太适合来这个场地玩。哎，他之所以说不带护具，硬要这样子做，是不是他不知道如何结束你们两个之间的关系？哇，你们现在这个榴莲锤好棒哦！对呀，看起来好消暑哦。之前一个女朋友，她柔软度很差，她去练瑜伽。哦，对对，因为我想说，反了这个 OK 啊，就是对身体也好嘛。对。然后就是练的差不多1个多月，她说好啊好啊，那我现在马上劈腿给你看。她说，我说哎不要了，好了，开玩笑的。结果她硬要劈下去，结果啪。哪里断？断肌肉，肌肉断，拉伤。哎，那我觉得还有另外一种方式，在生活上是工作。像比方说，我以前就是有一个很好的朋友，他就是好好的上班，那么多都是好朋友，都是好朋友，都是好朋友。然后他就是一个好好的上班族。我不懂你心虚的笑什么？我不能笑吗？我看到你们，我开心，我太久没有来啦。啊，可能是你头上的麻花太强。你们可以不要拍个班姐在外面看我吗？真假？他真的好像哦！你们是用这种方式来迎宾我的吗？哎，好多！他今天要是戴头戴，你会觉得班姐本人就站在那。怪不得你讲的坑坑巴巴，真的有点心虚，真是一直分心，对，好像哦。
他没有流脸都红了吗？之前有一个好朋友，他就是好好的一个上班族，他当上班族就是其实也是很多年了，然后他的工作啊、薪水什么都非常的稳定。可是突然他有一天就跟我讲说，我觉得这样的生活好无聊哦，我觉得我要有一点冒险的精神，我要换一个行业。然后他就听他朋友讲说，赚什么酒水钱很好赚，所以他就想说，那我要开一间饮料店，因为他觉得那个会回来的很快。他大概花了一个月的时间吧，找了店面，然后去学了饮料怎么做，然后去哪里进货什么，就反正在那一个月把东西都做好，然后店也开了。我就说真的没有这么简单，但他很有行动力。对，然后他一个月开，他说我跟你讲真的很厉害，你一杯只要卖多少钱，我们成本只要多少，我只要多少时间我就可以回本，完全不用怕。结果他店一开，我不夸张，他真的是一天大概有卖出去10杯，他就要偷笑了。10杯而已。因为你知道，其实饮料店，如果点真的没有很好的话，你就是必须要有时间，然后把那个客源留住。一开，然后到关店不到一个月，他亏了100左右。一个月就赔100万。我说有店呢，对，你看，你突然有一个想要挑战精神。少侠跟贾斯汀都想要捶自己胸部，一个，你知道100万他们可以活多久吗？对啊。那是他的梦想吗？对啊，你知道吗？志远没有梦想吗？他很多梦想，他觉得他就想要梦想变成大胃王，你知道吗？他可以一个人吃250颗水饺，是有多真假的？就是一直这样吃，没有停过。你们是吵架吗？250颗，哎，不是25哎，250颗，250颗，哎，杜丽才249哎，差一个而已。要显瘦，就是哎，他以前在打棒球的时候就这样吃了吗？对，以前吃更重，对，然后再来那个旋转寿司，平均就是平均吃就差不多50盘，50盘是几个人在吃，你知道吗？50盘。去年他跟他兄弟就他们三兄弟就比说各，哎，我们来比喝麻辣火锅的汤，没有加水，没有加高汤，就辣油。这个我很了解，不是你要嘛就第一名嘛，对不对？最后还才得第二名，然后拉了一个礼拜还胃溃疡，就这样。我想说你到底要赢什么？他不懂你们的冒险精神。这是一种 feel， 你知道吗？什么 feel？ 就是很 man 的感觉，你跟人家比呀，然后就成功了，就很 man， 至少要试试看。那你知道不 man？ 我们下一次做一个主题是我们请型男们来比赛喝麻辣。辣椒，我们可以吃别的吗？人生最大的冒险就是你不敢冒险。对对对对，而且讲到吃，杜丽的经验会输给任何人吗？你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但是我有参加很，老实说，我有参加很多跟吃东西有比赛的，因为美国餐厅有很多这一种，就是如果你吃他们最辣的东西，或是最大的，或是干嘛的，量最多的，你就可以得到一些礼物，或是他是免费送你。那在美国的时候，我有一个表哥，他就跟我说：“哎，杜丽，我们家旁边有一家超好吃的鸡翅，而且这里有一个小小的比赛，要不要参加？”我说：“好啊，改天我一定会。”他说：“你一定吃不下。”他讲这句话，你一定不会。那你就是要做什么？我就秀给你看嘛，就是要。那就是点他们最辣，好像叫做 suicide wings， suicide 就是自杀的那一种。哇！那没有很多菜，超辣，菜12颗。12只鸡翅，对，12只，然后我就觉得 OK， 它出来的时候，哇，就是红的像我不知道什么一样，然后你可以但看到那些辣椒的那个籽，啊，什么都是，然后就看到呢，开始流口水，我吃一个，哇。已经开始辣，辣到我的手就变成妈妈的那一种辣，但是会，然后就开始流泪，然后他说：“你看你不会。”他又讲不会，然后就是要给你看，你看就是很不行的，哇！另外一个眼睛又开始流，又被，然后嘴唇开始肿起来，哦，我嘴唇开始，现在已经成香肠，对不对？那时候已经变成香蕉。水桶这么厚，他说：“你看，你已经放弃了。”我就说：“不行。”那就开始一直吃，一直吃，再吃。哇！
飙流鼻涕，什么都是。你挑战到第几只？流鼻涕还可以再，因为还没有流血。你有吃完12只吗？过了大概五个小时之后开始流血，但是不是在脸上，是在下面一点。那是另外一个故事，那是另外一个故事。但我最不懂的是台湾女神的冒险。怎么了？为什么？我之前交了一个女友，她认为跑很远的地方为了吃食物就是冒险。啊？对，所以她常常会跑去台中啊、花莲，为了吃一些不同的东西，她就认为这是个冒险。然后我那时候住淡水，然后她住我家，然后她想说，那我们。他特地早上7点把我叫醒，说：“哎，我们去台北101吃一个很好吃的早餐。到那边的时候，说你一定会喜欢这个，这是美食的。”哦，说：“哦，好啊，随便。”然后我们进去吃，我点了一个美国的早餐，哇，这很开心。你知道他吃了什么吗？他点意大利面。啊？就意大利面啊？意大利面。那干嘛跑那么远呢？吃什么早餐呢？对啊。另外一个冒险是女生很爱派对，她们是为了派对想要吃一个东西，然后拍了很久很久。那为什么要派对？对，我还想说不是 party， 我以为 party， 不是 party， 是 line up， 排队，对，排队。然后为什么要排队这么久？为了吃一个东西？那她们觉得很好玩啊。然后我有一次啊，就是我的女朋友。他有跟我讲，他要吃一个东西，在台北开车非常的不方便。然后我们先到西门町，然后开车找停车位，然后找不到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：“哎，我这边找不到停车位，那我们怎么办？”然后他说：“啊，没关系，那我们包去那个东区。”然后到东区的时候，东区很猛，很多人呐、啊。然后在那边开车，然后找不到停车位。然后就跟他说，哦，这边也是找不到停车位。然后他说没关系，那我们去士林。那我说为什么你要改来改去啊？士林很地方，他觉得他以为他是柯市长哦。对，他没有，他觉得我是洗鸡呀。你们去的地方都很多人呢。但是我觉得这个时候男生也有一点责任，因为你应该要知道这些地方是不好停车，而且尤其是在吃饭的时间，所以你应该在他没有说我要去动车，那他会知道，而且他那么笨。没有，是因为有时候我们能忍，先要耐心多一点嘛。就是我们要停。问题是你不会找停车位，因为东区跟西门町停车场它有停车场。东区哪里有？有。有地下室。市民大道地下一堆。知道哪里有停车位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你先要去，你先要开车出去，你必须要计划，你必须要知道你要去哪里停车。我介绍你一个地方，好来，停车位很多，那个擎天岗啊，好远哦，你就买牛排在那边吃就好。我们绝对听法比欧的。其实我不懂为什么女生有时候要挑战很奇怪的东西，例如，比方说在法国，大概5年6年以前。很流行是，嘴唇大 ，botox， 玻尿酸。对，在法国真的很流行，女生对她用这个太漂亮。可是我告诉我女朋友，我比较喜欢自然的感觉。那有一天她没告诉我，然后她自己去，然后下课回家，我发现她有一点不舒服，也不她不要让我看她的嘴巴，可是我发现她有一点黑黑的。所以他真的变成我就是杜丽耶，对呀，杜丽，皮肤也黑黑的，回家变杜丽很丑。他的嘴巴那么大，像一匹马，真的吗？什么？真的，像马，像一匹马，像马的嘴唇啊！真的，因为是第一天，然后三天不能出去。